美国造价24亿美元的 B2 轰炸机到底有多牛？为何被称为外星科技？这是美国的 B2 隐身轰炸机，机长21米，高5.18米，翼展52.4米，机翼面积478米。最大飞行速度 0.95 马赫，巡航速度 0.85 马赫，最大飞行高度15200米，航程1.1万公里，最大起飞重量170600公斤。可以说这是世界上安全系数最高的隐身轰炸机，但它最吸引人的不是世界首款隐身轰炸机的名头，而是近乎外形科技的科幻外形，因为它实在是太漂亮了，简直如同一个精美的艺术品。这款战机的造价非常昂贵，造价24亿美金，是同等重量黄金的3倍以上，哪怕是才粗气大的美国，也才制作了21架。可以说在美国能当上空军的可以说万中无一，能开上 B2 隐身轰炸机的，在空军中也属于凤毛麟角的存在。在美国能成为 B2 隐身轰炸机驾驶员是一辈子的荣耀，寻常士兵连摸一下都是奢望。B2 隐身轰炸机的整体外形采用了无尾翼设计，在当时可以说完全违背了飞机的常用惯例，这也是它被称为外星科技的原因。当然，除了造型独特以外，B2 隐身轰炸机最强的地方还是在于其优秀的性能，毕竟轰炸机是用来作战的，不能服务于战争的武器，不就成了武器装备中的赵高了吗？只不过由于 B2 隐身轰炸机的设计理念有点过于超前了，在当年没有办法发挥出全部战斗力，哪怕是现在世界上的其他国家也没有人能在轰炸机的脚步上追上美国。想要让飞机在雷达上隐形，需要的工作有很多，首先就是设计，要尽量的压缩雷达的横截面设计，这是雷达区分战机和飞鸟的主要方法。B2 隐身轰炸机通过巧妙的设计，将雷达探测到的横截面压缩到了 0.1 平方米。也许这样说大多数人并没有什么概念，拿同体型的运输机举例，它在雷达上的横截面高达100平方米，两者相差了1000多倍。可以说哪怕 B2 隐身轰炸机被雷达扫描到了，大概率也不会被发现，因为横截面积太小了，很容易被错认成飞鸟之类的，除非一扫描到飞行物就上前查看，否则几乎根本发不现 B2 隐身轰炸机。而且 B2 隐身轰炸机是远程轰炸机，最大航程 1.1万公里，并且可以在航行的途中进行加油，这几乎意味着只要计算好路线和时间，美国可以在美国本土实现全球轰炸。虽然速度上是短板，最快的飞行速度也没有达到1马赫，但这并不是问题，因为 B2 轰炸机主打的就是一个隐身，只要不被发现，哪怕飞得慢点也无妨，毕竟没有任何的压力能够给到它，安全性几乎拉满。这一点从数据上就可以看出，美国的21架 B2 隐身轰炸机从服役到现在只坠毁了2架，这2架还都是因为操作人员的不当操作而导致的坠毁，在正面战场上别说被击落了，连被发现都做不到，这是很多技术配合才做到的。首先就是机身的复合材料，B2 隐身轰炸机全身使用的是类似碳纤维的材料，是一种很好的雷达波吸收材料，能大幅度的减少飞机的红外特征。其次就是独特的造型，极大程度的减少了反射面积，进一步的降低了被发现的可能性。当然还有最重要的就是隐形喷漆，这种喷漆是特制的，需要在特定环境下才能长期保存。B2 隐身轰炸机执行完任务或者训练回来，都需要重新喷涂。而且该喷漆被美国严格保密，并不是担心其他人通过反向研究破解喷漆的秘方，而是担心通过喷漆设计出专门监测 B2 轰炸机的雷达。正是因为这些原因，才造就了 B2 隐身轰炸机不被发现的神话。美国的 B2 隐身轰炸机到底有多牛？造价24亿美金，吊打中国的战神轰 6K。B2 轰炸机长21米，高5.18米，最快飞行速度 0.95 马赫，行高度15200米。航程1.1万公里，在轰炸机中绝对属于遥遥领先的地位。如此优秀的性能，自然对应着非常优秀的价格，造价24亿美金，是航母的1/5。造几架 B2 隐身轰炸机的钱，都造一架福特级航母了。该飞机的外壳使用的材料不仅非常的轻，还十分的坚固，非常适合 B2 的超动态特性，哪怕是放在现在，这种材料也比大多数的材料要好。B2 隐身轰炸机的机翼比正常的飞机机翼拥有更大的弯曲度，这有助于飞机更好地利用空气中的动能应力，让其在飞行的过程中更加的节省燃油。这就是为何该飞机能够做到最大航程 1.1万公里的主要原因。而且该飞机还能做到空中加油，在 B2 隐身轰炸机为数不多的出场中，就做到过单次飞行40多小时，能从美国起飞，轰炸完成后在指定地点降落，完全可以做到全球战略性轰炸。可以说，只要 B2 隐身轰炸机的隐身技术没有被破解，或者没有能力防备全境重要地点轰炸的国家，都没有资格站在和美国站在对立面。
这就是一个超级大杀器，只要略微出手就已经是这个分段的极限了。与之类似的有很多，比如高超音速导弹、战略核潜艇，或者是俄罗斯的白天鹅，都是这样性质的武器，没有足够的防范手段，在这些武器面前都只不过是任人宰割的鱼肉。B-2隐身轰炸机的自动化程度很高，只需要2名驾驶人员就能完成全部操作，甚至在进行航行的时候，只需要1名操作人员就可以完成。内部配备了一个小型的休息室，可以供飞行员进行一定程度的休息。这也是为何 B-2隐身战斗机可以航行40多个小时的重要原因。毕竟人不是机械，不能24小时的不停运转，人是需要休息的。在到达指定打击目标之前，会有2名飞行员进行交替飞行，直到到达指定目标附近，才切换到2名飞行员共同驾驶，来减少失败的可能性。当然 B-2的强大之处还不仅于此。复合材料之所以代替金属成为世界空军所钟爱的材料的原因在于，复合材料可以进行分子级别的精心设计，以延长和改善材料的疲劳循环。这对于战机的帮助可以说是巨大的，因为使用寿命对于任何飞机都是一个绕不过去的坎。拿战斗机举例，战斗机中部分物品的装备的使用时间甚至都不是用年月日计算的，而是按照小时计算，到达指定小时就必须更换。为了安全保证，甚至在还有剩余使用时间的时候就需要更换。越长的使用寿命，对战机的提升也就越大。这一点实战早就证明了这一点。最典型的例子就是航母或者潜艇的单次出航时间都是续航越久，整体战斗机就越强。这一点放在战斗机或者轰炸机上也是一样的道理。而且 B-2是出了名的价格昂贵，总共只有21架，只有使用的时间越长才能拉低平均价格，否则这么贵的大玩具美国也玩不起。更何况一架战机24亿美元，差不多是福特级航母的1/5，使用的材料和技术都是当时最顶级的，要不然美国军方也不会同意采购。而且美国军方也特别宝贝这些战机，基本上每一个 B-2隐身轰炸机都有着属于自己的机房，冬暖夏凉，24小时空调保温保湿，生怕这些大宝贝出现一点问题。毕竟这是真的损失一架就少一架的绝版武器。美国造价24亿美元的 B-2隐身轰炸机到底有多强？号称图纸公开，世界上也没有国家可以仿造。美国的 B-2隐身轰炸机的制作难度并不在于设计图纸，而是在于多种技术的衔接和组合使用。比如最基础的飞机材料和隐身涂层，这些材料可能有部分国家拥有或者拥有类似产物，但真正难的点在于上面的技术。B-2隐身轰炸机并不需要 GPS 导航，它采用的是一系列传感器、陀螺仪和雷达来帮助飞行员根据地标识别自己的位置。这是因为 GPS 的天线会成为隐身的突破口，导致 B-2无法做到真正意义上的隐形。除了这些以外， B-2还又有着非常惊人的载弹量，2个内部的载弹舱可以容纳18吨的弹药数量，但如果需要的话，它很可以携带更多杀伤性武器。作为美国的战略轰炸机，在火力配比上 B-2可以说是夸张到了不行。首先就是基础载弹，一般情况下 B-2隐身轰炸机的常规弹药为扩80枚500磅级炸弹、36枚750磅级炸弹、16枚1000磅级炸弹。这些炸弹的爆炸范围可以完全覆盖绝大多数的阵地。如果有需要的话， B-2隐身轰炸机还可以悬挂16枚核弹。作为世界上唯一一个拥有核弹杀伤性实测的国家，美国对核弹的杀伤性预估有着非常精准的判断。而且最重要的是，现在的核弹实际上应该叫氢弹，杀伤性远不是在日本爆炸的那2颗可以比的。16枚氢弹产生的爆炸力和杀伤性，完全可以毁灭任何一个小型国家，最不济也能让一个小型国家失去全部抵抗能力。这可以说是中小型国家的噩梦。美国甚至都不需要将航母开到他们门口，只需要派遣出一架 B-2隐身轰炸机，就可以轻易地完成斩首任务。而且哪怕不使用核武器，也只需要多出动几架 B-2隐身轰炸机，然后再满常规弹药就能做到。毕竟这些小国很难有充足的防空系统的，或者说即使有也没有关系，毕竟这些防空系统很难对 B-2隐身轰炸机造成威胁。毕竟 B-2执行了这么多次的任务，也没有听说在什么时候被击落了一架 B-2隐身轰炸机。当然，这种级别的武器，一般的小国根本玩不起。拿 B-2隐身轰炸机举例，每一次执行任务或者训练都是在烧钱，平均下来，每经历1小时的飞行， B-2隐身轰炸机就需要经历120小时的维护，算下来每飞行1小时需要烧掉14万美元。现在依然保有轰炸机编制的国家一共只有3个，分别是中美俄。而且保留的也并不是传统意义上的轰炸机，而是战略轰炸机，跟战略核潜艇的作用是一样的，必要的时候需要挂载核武器进行定点打击。当然，3个国家的发展方向略微有些不同，首先就是以美国为代表的隐身轰炸机。
特点就是在雷达上几乎看不到，无法进行有效侦察，自然也就没有办法进行打击。其次就是俄罗斯的轰炸机，俄罗斯的特点就是快到世界上绝大多数国家都反应不过来，在防空和反制手段进行之前完成轰炸，然后离开。之后就是中国的轰炸机，目前中国的轰炸机暂时服役的只有战神轰 6K， 只不过这款轰炸机属于老款机型的魔改，至于新款的轰20系列，暂时处于保密阶段，并没有公开亮相。只不过根据部分已经公布的指标来看，大概率应该和美国一样，走的是隐身轰炸机的路线。